极光大战来袭，美国空军特战司令部经过一年多的研究后，终于下定决心，宣布将在 AC-130J 炮艇机上加装激光武器，并计划在今年完成装机改装和试飞测试工作。早在去年，洛马公司便向美国空军交付了第一台机载高能激光 AH-1L 的原型，计划将在今年安装在 AC-130J 炮艇机上。如果测试成功，美军将有可能直接升级 AC-130J， 以此来快速获得一种低成本的激光武器打击平台。早在上世纪90年代，美军便提出了基于 C-130 运输机研制激光武器的构想，并且还曾在该型运输机上测试名为先进战术激光的系统。不过实验遇到了各种技术问题，例如100千瓦级化学氧点激光武器的尺寸和重量过大，再加上冷却问题等等，这些问题都限制了实战化的可行性，最后都不了了之。因为想要激光武器达到足够的功率，尺寸与重量都变得巨大，同时对能量需求、散热要求也非常高。按照当时的技术水平，将激光武器集成到 C-130 上绝非易事。直到高能激光技术的出现，使得这个老构想焕发新机。美军在2015年恢复了基于运输机研制机载激光武器，2017年建议将新型激光武器安装在 AC-130J 炮艇机上，选定洛马公司作为该项目的承包商。2021年10月，美国洛马公司宣布已经完成大部分工作，并向美国空军交付原型机。 AC-130J 属于 AC-130 系列空中炮艇机，这是美军在 C-130 运输机上发展而来的空中炮艇机武器系统，已多次在美军军事行动中发挥重要作用。AC-130J 是该系列中的新锐成员，用来取代此前的 AC-130H、UW 三种空中炮艇机的实际地位。AC-130J 拥有更先进的发动机、航电系统和精准打击套件，是 AC-130 系列攻击机的集大成者。最大起飞重量约74吨，有效载荷19吨，能够以约670公里的时速飞行，航程为4800公里，能够提供有效的火力支援，毁伤广泛距离范围内的各类地面目标，被美空军特种作战司令部称为炸弹卡车。机上装有30毫米机关炮和105毫米加农炮，同时还可携带海尔法反坦克导弹和 GBU-39 小直径滑翔炸弹等。尤其是30毫米机关炮，每分钟射速达到200发，被誉为像狙击枪一样精准。美空军特种作战司令部负责制定 AC-130J 性能标准的休斯少校说，AC-130J 是该司令部武器清单上杀伤力最强的航空器，拥有着十分强大的对陆和对海攻击能力。为进一步增强 AC-130J 的实战化能力，美军便计划为其配备新型机载激光武器系统 AH-1L， 其整体的输出功率达到了60千瓦的水平，能有效摧毁多种不同类型的陆海目标。相比于目前 AC-130J 所使用的传统化学能火炮、导弹以及炸弹， AH-1L 激光武器系统拥有着射程远、射速快、精度高以及发射成本较低等诸多特点。得益于 AH-1L 激光武器系统的技术优势， AC-130J 空中炮艇机对陆海目标打击能力也将成倍增强。如此一来，对于加强美国空军未来的整体空面打击效能也是有一定的帮助效果。同时，此番技术的成功应用，对于美国空军未来让更多的作战飞机装备上类似的系统，也能起到一个不错的技术示范作用。从美军将激光武器安装到 AC-130J 上也可以看出，美军目前仍在发展基于运输机平台的空对地打击火力。虽然在战时，机载平台非常容易被防空导弹击落，但在非对称作战中非常好用，能够为地面部队提供强大的火力支援。目前激光武器开始向机载平台延伸，说明高能激光武器的体积与重量大大缩小，目前已经满足运输机搭载，未来还有可能向战斗机以及无人机平台进行延伸。最主要的是，激光武器的弹药可以说是无限的，只要电力充沛便能开火。制约激光武器的并非载机的尺寸，而是发电设备的大小。根据美军公开资料显示，新型激光武器将会安装在 AC-130J 的机体下方，外形类似于摄像探头的样子，可通过控制迅速瞄准选择的目标。AH-1L 激光器的主要用途是对地攻击。
美国军方曾展示 AC-130G 使用激光武器摧毁汽车、变电站、通信设备和停放的无人机。根据美国特种作战司令部的说法， AC-130G 使用激光武器破坏这些目标时，噪音非常小，几乎没有爆炸声或嗖嗖声，甚至目标听不到飞机的引擎声，因此敌方目标在瘫痪前完全没有察觉到。与导弹炸弹相比， AHEL 激光器拥有独特的优势，那就是光束可以瞬间击中目标。不过从美国军方公布的模拟场景看， AHEL 激光器的威力仍然偏小，只能破坏一些民用目标，不适合高烈度作战。 AHEL 激光器的破坏力虽然不如105毫米榴弹炮和大毒蛇激光炮，但是 AHEL 的优点在于耗能较低，能够长时间连续发射，而且隐蔽性极高，不借助特殊的设备根本发现不了光束。这样一来， AC-130G 可以携带 AHEL 隐蔽的攻击敌人，至少对手搞不清楚究竟发生了什么。当然只有下列情况才能保障隐蔽性：进入作战地域时敌人无法发现大型飞机。另外， AHEL 激光器与美国海军的 HELLS 舰载激光器属于同一级别，后者同样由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研制，双方拥有共同的技术渊源。美国海军的 HELLS 是一种多用途武器，将高能激光和远程监视、炫目侦察功能集成在一起，目前已经安装在伯克级驱逐舰普雷贝尔号进行试验。该系统同样属于60千瓦级，有消息指功率未来可能提升到100到150千瓦级。 HELLS 激光器有伯克级驱逐舰的发电系统作为支持，除海军与空军外，美国陆军定向能机动短程防空系统也计划在今年装备四辆。Deimos 是一种50千瓦级的激光武器，设计后用于集成到 Striker 车辆上，很像定向能量机动近程防空系统，主要用来对付小型无人机。未来美军希望把激光武器的功率提高到250到300千瓦，这样可以用来对付巡航导弹、反舰导弹之类的精确制导武器，真正成为一种具备攻防能力的武器系统。可见美国的激光武器技术已经臻于成熟，开始实现了小型化。其中的关键突破是出现了比化学激光器更紧凑、更轻的固态激光器，不需要笨重和能源密集型的冷却系统。同时，光束控制问题也在很大程度上得到了解决。如果固态激光器能在未来10年内普及，其实也是为武装直升机和无人机开辟了一条道路，可搭载小型激光武器对地面目标实施打击。最终，激光武器或将安装到战斗机上，取代近程空对空导弹，引发一场空战体系的变革。你们觉得呢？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我是火力君，咱们下期再见。